大家好，欢迎来到小费小物。今天要来跟大家介绍的是 iColor， 它有点像是大创，然后目前只有台北、桃园有而已，所以南部是买不到的。然后它东西也都是49元。之前是看网友推荐的，那网友有说只要在它的网站上也可以购买。然后现在我看它是699免运。不过它有的时候也会有一些活动，像520的时候它就520免运。然后我就是找了我的好朋友，我们大家一起集资就合买了一些想要的东西。今天就来跟大家介绍我们买了哪些东西回来。里面有一半都是空气袋而已，他们其实塞得蛮刚刚好的。在一开始逛网站的时候，有看到一些觉得必买的东西，不过它很快就卖完了，导致就没买到，有点可惜。像然后就看它以后会不会再补货了。首先是这个保冷温杯，它是320ml 的，然后它是日本制的，它非常可爱，它的设计还不错，很精美。然后它里面长这样，就是朋友买的，还不错。接着是这个按压式的双口小物收纳盒，它这个也是日本制的，然后我觉得它很方便，它是按压式的，只要一按，我们就可以放一些小东西，不过它就是容量比较小就是了。然后他们 iColor 也有出单口式的，就会大一点，然后也是这种按压式的。是还蛮方便的，就是你要拿东西的时候只要一压，只是容量不大，但还不错。这个我其实当初也蛮想买的，下次有机会会再买。然后是手绘风的动物抱枕套，这个还蛮可爱的，我朋友是买猫的，他也有熊的，然后他另外又有出仙人掌系列的，是绿色的，还蛮漂亮的。然后这也是49元而已，我觉得蛮便宜的。然后是一些木制品，首先是这个是我朋友买的，它是木制吊挂陈列横板，它就是可以这边挂着钉钉子在墙壁，然后就可以陈列一些想要放的东西在上面，然后是木头质感的。不过它的木质物有一些边边角角的细节就没有这么的精致，会有一点点小粗糙，毕竟它都是49元而已，但它挂起来感觉应该是还不错。那是我朋友买的，看它之后挂起来会怎样的使用它。然后另外三个是我买的，像这个是窗型的木制品，就是可以拿来做一些陈列用，或是加工处理 DIY。然后它也是有一些细节，就是比较粗糙一点点，但整体还行，因为它也是49元。然后就看我之后把它变成什么样子吧。然后是这一个，它是桐木滑盖收纳盒，它可以拿来当陈列盒。它前面就是有块塑胶板，然后它是这样子可以整个抽出来的，里面就可以做一些陈列啊、摆设，看想放什么都可以，好的设计它。这个我还蛮喜欢的，然后这个质感看起来是好一些，可能它有现在还有塑胶套包着吧，滑盖设计还不错。然后木制品的最后一样是这个身形的三格收纳盒，它有三格空间可以放，可以它像它这样子摆着放东西，或是这
这样子放就可以陈列一些想陈列的东西，也可以直立起来放，像小书架一样。那我是觉得它还算比较深一点，所以就想说拿来做一些陈列使用，然后之后应该也会好好的利用它来做一些东西。那它也是有一点点小粗糙，但还行，这个还不错。然后要介绍的是这一个，它是露营野餐迷你折叠桌，然后它也是日本制的，它还蛮大一个，它是 28.1×17.5 公分，这个也不错。它就是可以放在柜子，比方说你要分隔用，或是你要出去野餐的时候放在草地上或是野餐垫上，然后再放些食物，就有点 gay bye 的感觉，还不错。然后它有两种颜色，然后我刚看我今天拍片的时候，它这个已经卖完了，所以这个下次买不到。它现在网站上还有卖一款是红色的，那个就还有，但也不晓得什么时候会卖完。然后白色就是看之后会不会补货。然后它也有很多收纳盒系列，它收纳盒跟大创的款式有一点点不太一样。然后我觉得这个还不错，这是我朋友买的，它蛮深的，而且还有覆盖子，它是直接跪上就可以了，又失焦了。然后它有个凹槽，就可以在上面再放东西，或者是一直堆叠，还不错。然后我自己忍不住买了一个收纳盒，不过我是挑它里面尺寸最大的，然后是黑色的。这个跟刚刚那个蓝色的一样，都是日本制的，都49元而已。然后它是写这是覆盖万用露营收纳盒，不过它应该除了放露营袋，还可以放一些其他杂物啊，都可以收进来。下尊有话是露营袋，现在应该看不到露营袋了吧？然后也可以收鞋子之类的。总之，它就是蛮大一个盒子，还不错。觉得它够大 ，CP 值算够高，所以又忍不住买了一个。接着这个是我朋友买的黑板文字风瓦斯炉料理油污挡板，它就是可以挡油污用的。它示意图是这样，就是可以挡住油污，然后就是有点文青的感觉，也还不错。然后。它就是都是49元啦、啊、所以大家可以挑觉得 CP 值高的东西就可以下手。然后台北有店面可以直接去逛，桃园也有，它之后可能会去台中开吧，我看它粉专写的，然后希望南部以后也会有。然后是这个迷你铁质美式文字手提收纳篮，好长的名字，我觉得它很漂亮，一个铁质的篮子，然后有个小红把手，然后文字我翻了一下，就是写篮子的意思，很可爱。我真的是对一些我觉得漂亮的东西没有抵抗力，然后就是可以放些小东西这样。纯粹是喜欢它的造型，我就买了。接着是黑板风迷你塑胶托盘或餐盘，然后它有出黑色跟绿色的，那我是还蛮喜欢它这个图案的，有糖、胡椒、盐。不过它有个小缺点是它的图好像有一点印歪了。跟网站上看到那个不太一样，网站上是印的比较真，可能它每个印制出来的都有一些小误差吧，但整体还行，还不错。因为我很常自己吃饭，就是可以拿来垫我的一些餐点，然后就会看起来就会有不同的感觉，每天可以换不同的心情。然后是这个文字风洗衣篮样式的收纳袋。
它这个是有出两种颜色，有白的跟灰的，然后两种大小，有 M 跟 L 的，然后它四种的设计款式都不太一样。我觉得它最漂亮的是白色小的，可是我要买的时候已经卖完了，然后觉得它这个设计不错，就想说买一个好了，我就先买灰色大的。它白色的话，它是黑字，是会比较明显。不过买回来发现质感跟想象中的不太一样，没有想象中来的好。不过这代就是网购的缺点吧，没办法看到实品，只能从照片来判断。但还行啊，它很大一个，也是49元。最后是园艺装饰人造草皮垫，然后这个是方形的，它有出圆形的，然后方形它有出浅色的，我买的其实是浅色的，不过看起来蛮深的。然后它的材质是 PE 树脂，整个看起来还蛮真的耶，还不错，就可以拿来装饰或是垫东西。背面长这样，草皮算是买起来觉得 CP 很高的一个，之后应该还会再买吧。然后它圆形也蛮适合做一些布置的，这个也是蛮推荐的。以上就是我今天 iColor 的分享，然后它的网站几乎是每个礼拜都有新品上架，然后大家可以去看看，喜欢就可以买。然后希望之后还可以跟朋友再团购，然后再介绍给大家。那我们就下次见咯，拜拜。快来订阅小费小物吧，这里以后还会介绍更多奇奇怪怪有用没有用的小费小物们。